世上还有一个神秘的人物，他有一段神秘的话想要在今天现场让你知道。这一段我们从来没有跟你蕊过。啊，对。我们直接来看这一位神秘的人是谁，好了，好吗？请大家来看现场的大屏幕。儿子，马上你就十八岁了。 十八年过得真快啊！妈妈一时间感慨的不知道说什么好。还记得带你去拍第一部戏的时候，当时你才五岁。横店的冬天很冷，大巴到的时候已经是深夜了，都找不到酒店，我们都开始怀疑是不是被骗了。好不容易进了组。 大冬天，你穿着肚兜拍下水的戏，全身都冻得通红，可是你却从没叫过苦，没有跟妈妈说要放弃。儿子，啊，如今你已经长大了，站在荧幕前，舞台上拥有这么多的人，妈妈很开心，也很感恩。在别人眼里。 你和许多普通的孩子不一样，你呀、啊、很少会跟我撒娇，不开心的时候也会自己调整，该做的事情永远都会努力去完成。但是在妈妈的眼里呢，你却永远是个长不大的孩子。你对自己的要求远远在我和爸爸对你的要求之上。 这是你让我们最放心的地方了、啊。拍戏的这十三年来，你的酸甜苦辣，妈妈都看在眼里。还记得那次，小小的你发着高烧，却依然要坚持拍完收工才肯去医院。打针的时候，你就默默转过头去，流眼泪，也倔强的不想让妈妈看到。 这样你让妈妈好骄傲，也让妈妈好心疼。你十八岁了，有你自己想要追求的梦想，也是这么多人在为你加油。无论未来怎么样，妈妈都希望你永远记得那些你走过的路，帮助过你的人，带着一颗正直感恩的心，不断的成长。 用更好的作品来充实自己的人生，实现自己的梦想。在这里呢，家人永远在你身边，随时给予你最温暖的拥抱。儿子，加油！这是吴妈妈特别录下来的一段，想对磊磊讲的话哈。 嗯，uh, 好像妈妈一讲起这段故事，就算是你未曾跟她一起经历这些事情，仿佛都有了很深刻、很鲜明的画面感。嗯、uh,，可能很多人觉得，有的很小年纪就进入到演员这个行业的所谓的小童星们，可能就是小时候拍戏觉得好玩去玩一玩而已。 我也很惊讶，吴磊从小的时候五岁就开始拍，一直拍到现在，他一直执着于演员这个行业，呃，他是爱这个职业的，我觉得他甚至是为这个职业而生的，这一点也是让很多很多粉丝会愿意为他，呃，一路追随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啊，嗯、呃，我不知道吴磊这时候有没有想对妈妈说些什么，其其实真的。 成成人了，最要，要最要感谢的人是我妈妈，是自己的父母，真的。那个，我的工作室在去年成立，在去年之前，我所有的工作都是我妈妈一个人，一个人带着我走完了全部。 我我小我小时候在剧组的时候，因为那时候条件不太好，就是我妈妈就带着我，可能嗯，在拍戏的时候过的日子就不是那么好。我那时候就发誓就，就是说我以后一定要让剧组的所有人都尊敬我妈妈。 我记得刚才有一段 VCR 当中，任达华大哥说的那个话，很对，就是你十八岁了，要开始孝敬父母。我相信以吴磊的呃心智上来说，他很早的时候就意识到这件事情了，对不对？其实现在妈妈也不需要那么辛苦的跟着你到处奔波了。对对对，现在我妈妈好，嗯、就是因为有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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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更多的人来帮我了，包括我姐姐。 所以我其实今天在这舞台上，我特别想跟我妈说一句话，就是，就是儿子成年了，以后换我和姐姐来保护你，好吗？我相信有吴磊的这句承诺，有这么多粉丝朋友在现场的以及在线的朋友的支持，我妈妈会非常放心的，对不对？ 好我们一起跟吴妈妈喊一句，好吧好？吴妈妈放心吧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三二一！妈妈还有还想说，有你们在，对不对？谢谢谢谢，好，有这么多的粉丝，就是吴磊最坚强的后盾。哈、啊，当然我相信，随着你越来越忙，可能陪伴家人的时间会相对的减少。那有空的时候，还是可以多陪陪家人。 好不好？尽量尽量，好那。